这个阴阳动静节哈，在去年的端午节的第二天，我开始闭关100天，是神农大帝的这个降卵，告诉我要闭关100天。这100天当中呢，不可以喝酒，不可以吃荤，吃完了以后呢，这100天之后呢，才取应用经，就是应用经嘛，基础的应用经就取经。那我100天之后呢，我就发现这个东西很不错，我自己练的还不错。后来到了今年大概几月？今年年初嘛，我就开始教大家，所谓的，所谓的大家就是因为那时候那天这个，你也没有来，你也没有来，你们4个没有到，你们没有到。2月10号，那是从5个月前，我就教了一些，还有王峰的一个师兄的师姐就在这边教，这边教我自己做示范，我自己讲解，自己表演然后呢教几个，那后来谢晋宇呢，他是功法组长，他有责任的，所以他特别的来练，他练的还不错，这个身体最近这半年来5个月他的身体状况进步非常多，我看他练功，他的气我一看就知道，进步非常多那所以呢，这个神农大帝除了叫我去闭关的时候呢，100天呢，教的这个阴阳动静，就你们手上拿到的这个全文上面都有每个人都有还有神农大帝他又写了一个记我先念给大家听他说阴阳动静养生诀，就是阴阳动静他简易行功，人可学。他很简单的，每个人都可以学此诀久存历千载，他1000年前就有这个东西了，不是现在才有的他习然有失见失权，因为以前的人有私心大家都留一手乱改，所以呢就是不完整的神农临凡再传真，神农大帝说我今天临凡间再把真正的东西再告诉你真实的东西告诉你圣凡同修皆得生，圣人凡夫俗子还是圣人，大家只要你愿意来练的话，你都可以提升升天都可以升那我练的结果呢，我觉得很不错。那么再印证在其他人身上，我也觉得也很不错。所以今天呢，我还特地除了讲道义这个部分以外这个我再让大家来学习这个东西，因为这个东西尤其我们走道义的人我的体会，我们这个棒架调理这个功法它不止它融合了阴阳动静4个东西动功跟静功。现在他做的就是静坐，就是静功，等一下就做动功。但是你这套功法练下去，阴阳动静都有动功静功统统都有，而且排浊的效果相当好相当好。你下雨天你没有办法到外面去你在家里也可以练所以神农大帝他叫我闭关100天1天练2次不可以吃酒对我来讲实在是很不容易100天我真的没有喝酒100天真的没有吃荤这个，但是我发现它真的是对我们人体的这个帮助很大继佛在民国97年的8月31号去年8月31号他写了一首偈他说论以化世，行以积德他动以养生动以养生静以寒气，动是养生的，养你的身体静以寒气，静就是调你的气所以动静再生太瑞，来和天地四门扬辉，智慧永远就是说这讲这个阴阳动静，就是神农大帝出了以后呢，第2个礼拜继佛就出这个东西，再讲这个东西是意思差不多所以呢，这个阴阳动静节呢，它的重点这套功法的特点呢，就是阴阳的转换非常的明显阴阳转换明显的时候，它就阴阳就调和，阴阳调和人体的健康阴阳失调5行就乱掉，人体的病就出来了它的阴阳调和是非常好这个我简单讲一下我们练功是为了求身体健康，减少疾病我们由动而静，
我们由身体而心，而心而灵，身心灵那个这是我们的目的这个，但是我们练功我说如何练功？我们说先了解功法的内涵，选择一套男女老少皆宜、简易方便、有效又合于人体气行周天的功法。人体有走大周天，有走小周天这个功法从小周天走到大周天通通给你走然后呢，我们持之以恒，就有心练功，无力成功，功到自然成每天早上早晚练一次等一下后面就有讲那个我们对练功的认知我们练功，我们那本薄的不是有讲吗？我们练功分成形象、气象跟意象这3个阶段形象就是第一个要把动作做正确形象动作，千万不要自创品牌这种人很多自创品牌我是老大我学了1年以后就我们山上就有这种人，我不要讲谁，大家都知道学了1年以后，一进门还没有进门跟师兄我都会了，哇塞，你是来跟我学的，你都会你还来干嘛？不是很奇怪吗？这个所以呢，不要千万不要懂一点东西自己自创品牌。我跟各位讲，跟着前人的脚步走，跟着成功的人走，你不会走冤枉路，既快速又安全好不好？要不然你就乱绕圈子，一事无成，不求妙用老无成刚才不是讲过吗？第二个气象，气象就是动作要正确之后呢，再配合吐纳，吐纳就是我们所讲的升降出入升降出入，我们这个龙虎功第5式升降出入西户就升降出入，龙虎功第5式这个也可以多练配合气象就是重心所在，要多练习，假以时日必有所悟，一定有所悟一定会有感觉的第3是气意象，形象、气象跟意象，意就是你的意念，你的气气象就是炼精化气，炼气化神，炼神还虚。气这个部分至少要练3年最少你才能够体悟气的走向。所谓气行脉动，气在里面走的时候呢，你的脉不动，你知道说在走到哪里你会感觉，叫气行脉动最后如果说你能够得到一套好的功法，正确的方法，得到一个好的老师给你指点，你可以提前怎么样？提前得到这个东西，提前成功了就不会走冤枉路这个东西呢，气这个东西就如人饮水，冷暖自知这个讲不出来的只有你自己可以感受所以说大道无言，能言非道大道无言，能言非道，能够讲得出不是道能够听得到也不是道能够看得到也不是道就是说人的眼睛看不到但它说它存在，可以感受得到所以形象、意象、气象我们就暂时讲这里好，我们现在这个他也做了差不多有10分钟了我们看看第1句前面2句。首先呢，就是闭目盘坐，全自虚，膝盖的膝静心气律亦可行你看他现在闭目盘坐，拳头放在膝盖上。这个看我这个动作这个你握拳的时候轻轻的这样子握过来，不要太紧，不要太紧太紧你的气就不通，压迫到不通，轻轻的这样子轻轻的这样放在像他一样轻轻的放在膝盖上，把心定下来，定心去力叫定静安律，定是摆第一你先求定做多久呢？做15分钟一定要做15分钟，你做个2、3分钟，那个效果就不一样一定要做15分钟15分钟之后呢，就扣齿36抱风轮，扣齿就是这样我们那个练过那个汉丹功都有知道扣齿36次，扣齿36次抱昆仑，看下到他动作，抱昆仑，他的手往后十指交叉，抱住他的后脑勺不要动让他做，现在看他做
再来动作呢叫蒙耳天鼓360，这手滑回来压住耳朵，这边有写那个食指，啊，食指压住中指这样动动动，啊，我们大家一起做好不好？来，蒙住耳朵，你这样做，会不会有那个耳朵后面往后手在后面，这样弹，有没有？会不会像打鼓一样，砰砰砰砰砰，有没有？哇，耳朵蒙起来，手打，有没有？像打鼓，叫敲天鼓，啊，有哈，有没有？咚咚咚咚咚，有啊 ，OK 啊，这个叫做敲天鼓，好不好？这个可以帮助你脑袋的微血管气通，啊，你做这个动作呢，保证你这一辈子不会脑溢血、脑充血、中风，就不会。中风就是脑气血管堵塞嘛，它帮助你的气通，这个帮助你开智慧，帮助你开天眼，帮助开，好不好？好，这个动作做完了以后呢，这个手呢就放回来原来的地方，放回膝盖，然后潜龙翻动滑石翼，潜龙就是舌头，翻动滑石翼，舌头上下翻，舌头在里面上下翻，上下翻，翻36式，翻36式，上下翻36式，有口水，有唾液，不要吞啊，有唾液不要吞，上下翻的，翻完了以后呢，才是法轮乾坤3六回，乾坤就是左右转36式，牙，你看现在看它，在牙齿的外面，顺着你的牙龈上下这样，看它，左36下，右36下，这个呢有很多的唾液，但是你千万不要吞，不要吞啊，不可以吞啊，因为这个就是我们的唾液就是自己水，体内自己的水，36下完了之后呢，就那个叫什么？那个叫天河水，那个唾液叫天河水。开始用那个天河水来漱口，叫惊涛骇浪负36，漱36下，你看它动作，里面很多唾液这边漱36次，然后呢漱完了以后，你不要一下吞它写上一药3吞龙虎奔，一药就是一口的那个唾液药就是自己水分3次吞，分3次吞，因为这个地方我们刚才通绞舌，还有那个乾隆那个绞舌，还有那个绕舌头绕它任督脉在这个地方相交，任脉在这边，督脉在下面，这个是帮我们通这个动作，前面到下这个动作是帮我们通任督脉通任督脉，帮我们通任督脉，所以要吞下去，吞下去深吞完了以后呢，你看呼气吐粪闭气长搓热，它那个手掌合起来以后呢，开始吐气，不能吸就吐，看一下动作，吐完了以后呢闭气，把里面的浊气全部吐出来，突然就闭了以后就搓36次，把手搓热，搓热了以后呢叫反手，放在肾里穴这个地方后面，马上反手过去，摩筋门，36次，这个时候是自然呼吸这个时候是自然呼吸刚才是闭气吐气对，放这边就自然呼吸，然后呢，你那个顺势纳气填气海，这个时候你就吸一口深深的气到丹田，到丹田，然后呢停个大概3秒，然后再放掉就让它自然呼吸。冥思火烧脊轮间，脊轮就是丹田肚脐下面就用意念想到这个地方，把你的意念放到这个地方，大概2分钟，就放这个丹田这个手还是放在那个命门不放在那个肾俞放在肾俞意念摆在这个
丹田2分钟，啊，好像想到有火在烧，啊，这个在启动你的那个气海的气哈，啊，2分钟之后呢，这个陆乳带脉3、6转哈，好，注意看慢一点啊，好，你再抽出来，先摆后面，本来不是手在后面吗？一开始的时候呢，先把这个手往左边放，那个左手往后面这样它过去，啊，再绕回来，这样算1次，好，停好，这样1次啊，再来，过去，这样算2次，这个是陆乳带脉3、6转，这开带脉，因为这个带脉很重要啊，做36式，这个带脉很重要，啊，那带脉是我们人体上下的中间，左右各算1次。对。这样算1次对，一左一右和算1次，啊，这样算1次，啊，36次啊，因为带脉很重要啊。70次就对了。啊，对，这个带脉很重要啊，刚好在中间，带脉不通啊，上下就不通，中间通啊，上下就通，啊，带脉很重要。奇经八脉里面也有个带脉，对不对哈？好，那36下完了以后呢，你看。再回到原来肾俞的地方，啊，还是放到肾俞地方，然后这个时候呢，慢慢的，一定要慢的把脚伸直，不要快啊，不要快，快你会岔气啊。所以你已经练得很好了，另当别论啊。出拳就慢慢的把它伸出去，一定要慢，啊，伸出去，伸出去以后呢，再开始做下一个动作，啊，下一个动作，就低头攀足拜定，啊，你看2掌往上抓。拉的直，开始弯腰，脚勾起来，看到没有？攀足，拉3下，啊，在涌泉要拉3下，然后再拿到旁边膀胱经旁边的那个旁边这脚的侧面，再拉3下，再顺着胆经的地方回到，啊，刚才是阴，现在是回到阳，看到没有？涌泉是阴嘛，现在是回到膀胱经的肾俞贴是阳，啊，阴阳。动静，这个时候就看到，啊，第2次再来，手往上慢慢提到手直了，再弯腰，你看这个脚筋就拉回来，搬脚搬回来，啊，搬回来，啊，3次，啊，然后再侧面再3次，啊，再从胆经慢慢的拉回来，那个手的气都会带动，在胆经啊，再拉回来，从阴转阳，啊，转回它的转回。它的命门啊，停3秒钟，啊，让那个气啊进去，啊，因为我们带脉的气从命门出来，从肾俞命门出来，这样绕带脉，啊，第3次要做几次？12次，啊，就让他做，我们就多看几次，好不好？啊，再看啊，下走到阴，啊，涌泉是阴嘛，啊，再转到阳，膀胱经是阳，啊，再从那个胆经是阳。再回到命门，啊，那个督脉是阳，命门现在督脉阳，啊，阴阳转换，啊，这一次，啊，慢慢看，慢慢写，好吧？这套方法啊，非常好，啊，从打坐到那个动功啊，动静。他才练5个月，练得很好，是吧？练得很好。他这5个月身体啊，进步。啊，我顺便再讲一下哈，我顺便再讲气的部分。这个时候呼吸是自然的啊，没关系啊。从后面往上拉的时候吸气，啊，从后面抬手走，开始吸，对，就吸啊，就开始吸，一直吸，吸到饱，再开始吐，往下拉，啊，往下拉，吐到尽，啊，拉3下，就放自然，呼吸放自然，再从侧面回来。也是一样，啊，
个气流，那个是自然呼吸，放自然，再回到后面停3秒，再往上提的时候，一拉开的时候就开始吸，拉开就开始吸，吸到把脚勾回来，翻脚，再吐，把手往那上面放，稍稍往那边。对呀，这样有没有看到？对呀，有看到吧？那你抄起来。有啊，有写，可是动作有时候会。这样好不好？还有 PP 跟这样子啊，这个有拍。如果说你们觉得真的有心要学的，你们像阿辉他们啊，像他们要扣1分，好不好哈？扣1分，你跟他们一样，好不好？师兄不管这个事情，你们要，我把这个事情，我把教学，我其他我不管。看一遍会忘。好，那你们要那个要 DVD 的那个片子什么，你就找惠芝啦，找那个什么找谢晋啊，找那个阿辉啦，找他们在制作的嘛，他们是制作单位你说负责教学的你们就跟他们联络就好，不一定要找我上次有拍下来是拍我，但是我很丑还是不要看我，看他的我们只要那是这样，不是看人。这是要重拍的，再重拍一次。现在拍，好吧？你要注意你要看转换的时候接下来是扬手托天进玉皇，它转换的时候，开始转换，看清楚了从后面，等一下停一下从命门阳转回丹田阴。前面是阴嘛，从阴转到阳，从阳转到阴，阴阳转换，要开始阴阳转换，转好了以后呢，就开始做动作，吸，双手提起来，一直绕到脑后的大椎穴，脖子后面，贴着上面，停个3秒，然后呢，慢慢的往上回到头顶上。再翻掌向上，头扬起来，看你的手掌，把手尽量推出去，看，眼睛张开看慢慢放下来，注意看这个动作，慢慢放下来然后呢，同时弯腰，脚勾回来，绕过去，这个时候走大周天，你看，你继续做这个我教好，回到丹田，停2、3秒，再继续。往后第2次，绕过头，从任脉绕到督脉，阴阳转换，停在大椎穴2、3秒，然后慢慢的提到头上，绕回来再翻掌向上，吐气，手推到最直，慢慢的放下来，你看这个时候是足着。那个头是那个足着3阳头外足嘛，再回来这个足着3阴足内走，是不是走大周天？是不是？知道没有？好，现在从任脉绕到头的后面的督脉，由阴转阳，由阴转阳，然后呢，等下在后面的大椎停2、3秒之后呢，再回到百会，头顶拉回你的百会穴。气往这边灌，然后再往上推，吐气，慢慢的，你看头那个足是3阳，头外足从你的头到你的脚的外面，由阳，转阴，然后足是3阴足内走，看到没有？这是我们人体的12经，刚刚那个讲那个补泻，你知道，就是这样子。
这样走大周天，啊，吸气，啊，他动作做得很好，他有他很用功在练，啊，他说那个气很通，他有连贯，气有连贯，没有中断。你看，注意啊，这个动作慢慢的放下来的时候呢，手放下来，脚勾回来，同时弯腰，同时画回来，慢慢的，啊，你不要看这个动作，你肯定要做一阵子才能熟练，看起来很简单啊，对，啊，这个你做了一阵子以后啊，你可以感觉那个气上在跑，气跟着动作在动。你周围的气哈，你看它拉上去以后呢，啊，拉到头的时候呢，推上去，它慢慢的放下来的时候是要吐气啊，它慢慢的放下来的时候，那个旁边的气全部抓回来，往里面收，就往里面收，停一下，停一下。再开始往上爬。大概做几次？12次。12次。也是12次。刚才那个12次，这也12次。这样应该都看懂了啊。看懂不熟练。没有关系啊，开始都不熟练，慢慢就会那个啊。12次完了啊，好，就回来这边啊，然后呢，盘后甘露压子，就是再盘腿，啊，回来12次回来，手放在丹田，啊，盘腿，啊，要字就是说这个时候啊，你练的气有任督脉跟这大周天有冲啊，他那个嘴巴里面唾液一直不出来，啊，那个气一直在跑，那好了，这个时候呢，你那个就在静坐，在静坐的过程呢，你要做动作，这样再翻滑石3口咽。手在丹田不动，对啊，你看舌头跟刚才一样上下翻，啊，翻几下都没有关系，翻10下8下也可以，啊，然后翻完以后再绞舌，刚才是36下的，你现在绞个10下8下也可以，啊，绞完了以后呢，你就吞口水，有时候也是一样分3次吞，啊，这样是算1个心法，你要做多久随便，啊，做1次2次3次都没有关系，啊，速就吞下去。是静静做的，这个时候是最舒服的。你练完功以后，练完了动作以后，做的最舒服的，你几乎不想站起来，做的很舒服，而气在通啊。然后呢，再来就是开筋9伏结诸根，这个开筋呢，就是我们的那个自己水那个药，开筋啊，9伏结诸根，你的丹呢慢慢就练起来，你的内丹就练起来。所以说。道是向内求，身外求法，万凡皆空。所以道是向内求啊，结束根，百脉自调莫思量，你的脉啊，你的气脉自然就会在调整，你不必去想那么多，放松啊，它自然就调。你现在在做，它自然在调啊。那后面4句呢？他说川流不息，卯亥行，就是你不要停止，你要持之以恒啊，早晚各做一次，好不好？卯时亥时，好不好？啊，那1月小通龙虎沟。你有恒心这样做啊，1个月就通龙虎。什么叫龙虎沟？对，龙虎沟就是任督脉，你1个月任督脉就可以通，啊，畅通无阻。百日大药布百骸，你可练上100天哈，你的大药啊，全身的这个大药走遍大周天，啊，就布百骸啊，百疾离身药难代，疾病啊就会离你而去，啊，不是吃药可以取代。这个技呢，不，这个诀呢，也是我服的，神农大帝下来也是我学的，啊，也是我开始练的，啊，希望这个东西能够传下去啊，大家能够好好练。这个功法我自己练的，我觉得真的是不错，啊，如果说大家有需要的话，到最后呢练完就搓一搓，拍一拍，啊，
你要做多久？你有空你做半个小时、1个小时随便你，没有空就最少做个10分钟这样。好，感谢。这个如果说你们有需要跟他们要，跟什么？